前两天是第31届飞天奖颁奖晚会，董卿现身和孟非一起诗朗诵，但是却素颜参加彩排，皮肤状态好，略显油光。当天董卿打扮十分随意，灰色 T 恤、牛仔裤、框架眼镜，丝毫没有电视上主持人精致的样子。从照片来看，董卿的头发被眼镜叠住，暴露了发际线很高，这样看董卿的脸很大，而且不知道为何董卿的脸很肿，可能是没休息好，满面泛着油光。今年董卿和朱军都不再主持春晚了，也许这种落差有点接受不了，反正这是董卿自己的选择，必须要缓一缓心情。董卿获得了第25届电视文艺星光奖电视文艺大奖，由倪萍为董卿颁奖。再看看化妆后的董卿，是不是找到了电视上那种感觉，这才是董卿的样子。大家都喜欢的是董卿化妆后的样子，而不是满面油光的素颜。女人素颜真的很吓人，哈哈。这个主持了13年春晚的央视超级熟脸，从来没有像在中国诗词大会的舞台上这么可爱。这个节目完全发掘出了董卿最美的一面，没想到她的文化底蕴如此深厚，这是大多数观众看中国诗词大会第二季时对于董卿的表现所发出的感叹。只要看过几期节目，就会感知到董卿的诗词和文化积累跟选手和嘉宾比也不逊色。父母自小对董卿的教育就十分严格，董卿刚开始识字，爸爸就让他每天抄成语、抄古诗，要求他大声朗读背诵下来，稍微大一点又让他抄古文、中学史。董卿3-5天读一本名著，暑假妈妈会开出书单，他开始热爱读书，并开始保持读书的习惯，始终未断。不仅如此，董卿还以自己当托背说多年为例，证明所谓职业精神就是为了让观众看到最好的节目，就是为了让观众看了高兴。气质、素养和文学这种东西不是一天两天就能形成的，那是日积月累积淀下来的，即使她老了依然是我们的女神，不是吗？